嘿，大家好，我陈浩，我今天带来的是奇尔。那这一次呢，奇尔是走中路，那我带的挑战者技能是这个闪现啊。那因为一直看 YR 的影片啊，我觉得闪现用起来好像是比较不错的哦。那前面这边呢，先消耗了对方这个熊猫胖达一波啊。那是在中路这里呢，是无战士，好不好？中路我们就百年无战士，没关系，有事情我们都去上下路。中路呢，我们尽量就是让他 peace peace。那这里呢，吃完这一波兵线之后呢，我是直接来探对方野区啊，那是直接ping个灯说，他们的打野角已经到蓝区去了，因为红区已经没人了。那我趁着对方的法师还没过来清兵线，快速的把这一波兵线先给拿掉。那看到下路，下路好像有事情发生哦，那我是赶快的赶下来这里，那看一下呢，这只大象血很残哦，而且它才一等就非你可以过来，但是我们这边人多势众啊，是直接四只围上来哦，那是没有太大的损伤，我只消耗掉了三分之一的血量。那这边这只塔拉呢，再一个回旋镖是收掉了它。好的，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再回到中路去把那一波兵线给清掉。那因为我没看到中路的法师，所以拼个敌人消失。那上路那边呢，我们的胖达呢是先被击杀掉。那不过没关系，魔龙那边他们已经开启了，但是本来是想去上路补线的，不过我觉得还是先来魔龙这里比较好，因为我们的主卡已经复活了嘛。那这边的话，再把中路这波兵线给吃掉。那他们的卢米亚呢？不是卢米亚，娜塔亚，娜塔亚是卡在中路，完全动弹不得啊。那我们这边就往上走来看一下这，看到对方的这个娜塔稍微一个走位躲掉他的招式。那在下路那边，我们的兔子兔宝宝背包兔呢是相当的灵活，是收掉了对方两只角色。那这边纳克直接上楼，那我本来是想要说直接也是跟着上开启大招，因为不带斩杀，原因是其实我觉得大招开了之后，有时候你可能会面临没有抓死敌人的窘境哦。那所以呢，其实我觉得带瞬移的话，进可攻退可守啊，不像斩杀的用途大概只能作为收人头。那当然也有看过奇尔这个中路制裁流，因为在抢魔龙的时候呢，你是可以开启大招，又可以成功的带掉又可以成功直接使出这个挑战者技能呢，在开大招的同时。那刚刚呢，我是像刚刚的状况，我是进场之后完全没有收到人头，而且他们一坨人血都满啊。那是一个闪现先闪到草丛里面之后呢，再慢慢的用一技去缓住对手呢，然后再拉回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再赶快前往中路去把中路这波兵线给清理掉。那这边看到对方大象直接先消耗他一波啊，不用怕不用怕，玩奇尔呢就是要走这个消耗路线啊。那魔龙又开始了，我是直接来到后面这边想要来抓个人头。那这边他们血都有点满了，所以我先拉掉。那这边我先ping个撤退，因为他们的人血都是满的，我们的人的状态不太好，如果真的要打起来的话，绝对是凶多吉的少啊。好，这边ping个这个古龙，因为魔龙已经吃掉了，所以我就来古龙这里蹲一波。看到对方的胖达，我赶快的先扣个吉尔， come on come on come on everybody。 那我忍不住了一个这个回旋镖过去之后呢，是没有拿掉这个古龙的 buff 哦，不过他们的人也赶来支援。我稍微看一下地图，我们这边是稍微劣势，不过对方胖达是直接就深入敌营啊。那我们打了一个一换一，结果我们的胖达也过去跟他敲了。那我是想扣个撤退，因为我的人还在比较远的地方。那看到胖达也撤退之后呢，我就不理他了，往中路这边去移动。那这边他们的娜塔亚呢可能会从这个草丛出来，所以我先选择的站位是往右边靠。那这里对方的这个大象是冲出来啊，哇，小象邦邦硬邦邦。那我奇尔的这个位移技能其实是蛮远的，所以大家要妥善的利用。那如果熟练纳克罗斯，我觉得奇尔应该在闪招方面也是可以表现的不错。那我这边先用个一技进去呢，先消耗对方一下，造成缓速。我们马洛斯跳了之后呢，我就进场了。那直接果断的开启大招。那这边收掉两只之后呢，还有这个残血的塔拉，那血量非常非常的惨，我先拉掉，交给其他比较血比较多而且比较敢杀人进去杀就好。那我是先撤掉来下路清这波兵线。那这波打起来呢，这个下塔是绝对可以推掉，刚好直接走过路过，不要忘记这条魔龙，直接来把它吃掉。那我是去后面骚扰大象，避免它来争夺我们的魔龙哦。
那中路这波兵清掉之后呢，再去其他路支援，因为对方的法师也复活了，我这次看到了对方这个红 buff， 那赶快是自己一个人独自享用啊。那看到我们胖达跟对方胖达打起来，吃完这个红之后呢，我们来看看能不能帮助他。结果呢，他自己武艺高人胆大，是收掉对方的熊猫。那我这里是想要从后面来做一个切后排啊，但是算了，没关系，他们也是好像蛮有力气的，就拉掉了。那这里直接用一技呢探草一下，稍微的刷一下。那这边一直没看到对方的打野，我是看到这个蓝 buff， 我们直接一坨人就挤了过来。我相信他想靠近也是没办法的。那我是离开纳塔的那个攻击范围，因为他是一直线嘛，所以我先往另一处拉。那这边塔拉也进场了，我先用这个一技呢去稍微缓一下塔拉。那一个闪现交掉之后呢，血量是非常非常的惨哦。那我觉得这就是一个真的是斩杀办不到的事情啊。那我看到队友深陷苦战，我还是丢了一个一技去缓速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成功的稍微的救一下队友。那这一波会战呢，哇，是一个三换一啊，是有点小亏哦。那前期的优势呢，可能会因为这波会战而被打回来。这里看到孤军奋战的菲尼克是绕跑了，就算了。那这个招式呢，也是就算了，不追啦。那我们回到上路这边，胖达已经把我们的这个上塔给拆掉啦。那这边他可能会蹲在一个草丛里，所以我选择往下走，让我们的熊猫去探路。那我不要去探。那这边我们的这个纳克罗斯残血是成功的收掉了那个魔龙先生。那这个大象在追我们的那个纳克罗斯啊，都是赶紧过来支援哦。那我赶快扣个集合，希望 everybody 能够跟上来。Everybody 跟上来。好的，那这边在中路这里继续消耗一波啊。那在中路这边的话呢，我是想要从后面来哦，但是他们的人是蛮集中的，所以我也没办法去做什么事情。而且这边是一个三打三，加上我们的马洛斯血量有点残，不过在上路那边呢，我们打出了一个漂亮的单杀。那此时对方的纳塔直接交了一个闪现了，逼掉他一个闪现。那等一下要抓的时候比较容易啊。那这只象象，小象硬邦邦，你硬吗？那这不是，想歪了去罚站了。好了，我自己也不该乱讲话了。那现在看到一个迷路的菲尼克还在这里吃野怪，完全不知道自己大难临头啊，在那边吃野怪，吃的是相当的开心哦。好的，那这我们就往北方走啊。那往北方走是不是要来一首我飘向北方，别问我家乡，高耸古老的城墙挡不住忧伤。我飘向北方，家人是否无恙，肩上沉重的行囊盛满了惆怅。我飘向北方。好的，那这边的话在中路这里呢，我是稍微守一下自己的塔哦。那对方是两只坦克啊，我是绝对不可能上前去硬杀的哦，所以呢我还是等队友过来支援。这里看到有一个皮薄的菲尼克，哇，直接进这个魔龙，他绝对是跑不掉啊，连大招都不用开啊，轻轻松松收掉。想必这个菲尼克呢绝对是很少看不不恰恰的这个影片哦。那这边对方的这个坦克直接黏过来啊，那我是先拉掉。那这边可以开启大招做一个进场的动作，那就发现好像这个输出有点不太够，不过没关系，我的队友都在，不用怕不用怕， everybody 上啊。那这边哇，大象是一个残血逃脱，我这边好像有点危险啊，感谢队友的这个治愈啊，哇，真是治愈的非常好。那我这个闪现呢也是教的出神入化。好啦，那对，其实大家可以看到，我觉得带闪现用起来真的比带斩杀好啦，我觉得，因为到不论是到后期或是前期的时候要追击什么的，我觉得个人觉得闪现真的好比较多。那可能是我个人的斩杀的操控能力也不是很好啦，不过就是给大家一个建议。那这边看到熊猫他已经使用过这个技能了，所以我当时直接二话不说直接上，直接硬上啊，霸王硬上钩，霸王别激，霸王别激动，好，这边的话我们队友呢在中路的部分，那我当然是就在上路清兵啦。大家千万记得不要没事做的时候呢就在那你看我我看你，他看他他看你你看他，这样啊最好是呢去找点事做。那这里这只菲尼克呢好像很可怜啊，我是直接果断的开启大招，那结果呢 OK 是成功的带掉一只之后，我先用二技先拉走，那纳塔亚的这个大招是没有办法去伤害到我的。那我再绕回来这边重新的再做一个进攻哦。
好的，那这边的话，熊猫好像要追我，先用一个一技呢缓住他之后，再来跑到队友的身边。队友 ，come on come on， 那这样一个一技再缓一次，那让我的队友是拯救我一波。那我这里先直接开个大招，我本来是要刷熊猫的，你怎么去刷那只野怪啊？那结果发现奇尔大招居然野怪血量只消到三分之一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奇尔，你的输出怎么那么低啊？你一只野怪你只刷掉三分之一是怎么回事啊？哇操！然后这边看，哇，这个鲜美可口的这个蓝 buff， 那当时偷偷摸摸先拿掉，希望塔拉呢不要过来这里靠近我。好，拿掉这蓝 buff 之后，当然是继续的掠夺他们野区，就塔拉来了。那塔拉来我们就要乖一点，因为真的硬跟塔拉打是打不赢的。基本上法师大概就是罗尔吧，如果是同经济的话，有本事是跟塔拉一打一，而且打赢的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再把下路的兵线做一波的推送。那虽然大象来了，不过边加边加技能杀死加掉波打击，我们可是有兔宝宝的。那这边的话，大象是直接绕跑了，开启大队绕跑。那就表示说，我们的队友那边可能是一个少打多，就发现塔拉在这里还好还好。那比方说三打三，在经济有优势的情况下呢，我们来打个三打三不会输的。那这个纳泰，哇，神闪现啊！那这闪现是交的漂亮，蛮不错的。那我是想要抠个直接抠个凯撒，因为对方是。全部都统计悠悠早干嘛逃啦，都不知道跑去哪喽。那我们这边的话呢，优势是蛮大的哦。Yan Christian to Gaia， 那是这个拿着这股优势呢，我们是持续的想要做一波这个侵略性的进攻哦。不过呢，在熊猫还没跟上这段期间呢，我是觉得先不要打，做个骚扰就好，我去稍微的吃一下对方的野怪。那我是从上路这里看到是一个兵线啊，所以我先call队友说，注意一下，我在清理兵线哦。因为虽然说你们吃到凯撒，不过如果中路他们守得好的话，如果五个人全部挤在中路，那兵线没有带过来，没有从别路带过来，其实是蛮亏的，我个人是这样认为啦。那就好像看到我们的毛子跳进去了，那跳进去了，我也义不容辞啊，两肋插刀直接上了。他是开启大招呢，那我身上可是有这个闪现的，所以我也没在怕，是如果真的身陷危险，我是可以轻轻松松 easy easy 的跑掉。那最后呢，我们兔宝宝呢，我直接给他一个三连杀，连塔都不拆了，直接送他给他拆，让我们兔宝宝呢是成功的呢，直接把这座塔给拔了。那我开始看到我们的对这个阵容有一只兔子，我个人是相当讶异啊，觉得害怕。宝宝害怕，但宝宝不说。那结果我们的这个兔子是相当 carry 啊，拿了一个 MVP 哦，相当相当的不错了。好了，那我今天这部奇异的影片就分享到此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订阅我一下。那就先这样喽， Goodbye， bye。